会，很荣幸的邀请到了著名的海外华人作家陈谦啊，这就是陈谦。很难得的机会，陈谦是旅居海外多年，那么他的专业是学理工，像我们在座多数的朋友一样，但是他非常的爱好文学，而且不只是爱好，而且造诣非常的深厚。那么他写作多年，创作了很多的长篇中篇小说，而且其中很多都在中国文坛上获大奖或者进入排行榜，所以我们非常高兴非常荣幸邀请到他。今天他将会跟我们来做一个非常这个好的一个演讲。他演讲的题目是海外文学和我，不是我是陈谦。 OK， 现在呢就请我们的创始会长陈郎来介绍一下陈谦，好吧。大家好，其实嘛，对陈谦我想呢，因为知道他要来嘛，大家肯定都关注过，也可能在网上找过他的信息，我这儿只是还是再归纳归纳，再放在一块儿说一下。陈谦大家都看到了，是这么一个秀丽知性的女子哈，南方女子。可是呢她呢是学的是理工科，和我们大家呢这个海外的这些华人群体里边有很多共同点，他也就是其中的一员，是吧？他呢，比较年轻，就在我们这个群体里面，他是60后，出国也比较早，他89年就来美国留学了，他学的那个电机工程，然后呢，他就长期在硅谷工作。现在呢他是自由写作者，他自己谦虚说自由写作者，我呢觉得他就算是全职作家了哈，在这儿。因为在海外啊，能逐步由那个业余写作达到这个全职写作，这是很不容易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过程。像我们以前那个请来的张林也是这样。他也是一开始都有一份工作，然后业余写作，慢慢的积累到一定的程度，就是半职写作，在现在他也全职写作了。所以陈谦和他呢基本上是差不多的情况。因为我为他的那个成就感到非常高兴，大家对他表示祝贺了。我这里简单说一下陈谦呢，他出来很早，他是89年就出来了，所以他90年代初期就开始写作，可以说他的写作就跟在海外生活几乎是同步的。他很早呢，他用了一个笔名叫笑晨，他这个呢就在海外的网站，这个都是很早期的网站了，就开始就是为人所知吧。曾经他有一个叫做海上心情的专栏，引起很多关注，那个粉丝无数。那个时候因为很早的时候写在网上写作的那个不多，就是现在讲起来都是屈指可数的，就是有影响的而且能够持续到现在继续写作的那真是屈指可数。当时可能有一些人写了，后来呢就销声匿迹了，就基本上由于生活的改变啊什么的就放弃了，或者就反正就大家就看不到，或者也许就换名了，改头换面又换了个名字出现。但陈谦呢他是一直坚持过来，他呢的点击率都是高居榜首的，在那个最早期的时候可以说他是最早的网络作家之一，而且是最著名的之一。他呢就是以后呢
就开始写小说，原来他主要是写散文随笔，后来就开始写小说，他的一部长篇小说《爱在无爱的硅谷》，这个是很有名气的，写了一些就是那种一种追求在这个富足，在北美华人达到一定的时候，就富足的生活以后，一种新的那个精神追求，觉得这个和那个我们这些人一心奋斗什么挤票子各种票子车子什么房子这些，他就在这个之外他还有一些别的追求，另外他还有中篇小说Teresa 的流氓犯、望断南飞雁、下楼等等，都入选了排行榜啊，获得郁达夫小说奖的提名奖。望断南飞雁呢，获得2010年人民文学中篇小说奖。繁枝就最近写的，那个华讯上可以看到，获得2012年人民文学中篇小说奖，并入选了2012年中国小说排行榜。我跟他认识呢，也是因为这个写作的结缘，在2007年湖北人民文学出版社。人民出版社呢，约稿，让我主编一套《彼岸日月》丛书，里边收集的，里边收集了三位美国女作家的文集，陈谦的散文随笔集叫《美国两面派》，英语是叫《American Double 派》，那个派是那个。馅饼的那个派也在其中，他这里面呢，他重点就是写到了一种这个文化的边缘人，这种这个就很真切的描写了我们这一批人的这种心态，我读了以后非常受启发，我也就是通过这本书和他结缘了，所以呢，也就是通过这么一个契机吧，今天你看陈谦就坐到这了，所以我非常高兴。陈谦他说过，他因为他比较注意人，关注人的心灵，所以他说了，世界五彩缤纷就是因为人的心理千差万别，因为这就导致很多很多的事情。我就特别想知道外部世界发生的事件是由什么导致的，我就是想寻找故事为什么会发生，我的小说想回答这个问题，而不是发生怎么发生，不是 how what as why， 那就肯定是要走到人的心灵里去。所以我想啊，陈谦他说出了我们的心声，因为其实这样的疑问和想法我们大多数人都有，而且我们也都在以自己的方式在探索，在寻找答案。陈谦呢，他就以他的方式用小说来做这个探索，我们呢今天很高兴陈谦来了，我们就和他一块来探索人的内心世界，谢谢大家。